雪州苏邦洪德体育会获得的分数。接下来，第十五支登场的队伍来自雪州苏邦洪德体育会，他们的彩青主题“洪德四义自取青”，请进场。
Thank you.
请注意，来自雪州苏邦洪德体育会，现场难度动作九个1.9分，九个1.9分，请裁判注意，雪州苏邦洪德体育会在表演时间3分21秒，在16次跳桩扣一个其他失误0.1分，两分。1号裁判8.75，2号裁判8.9，3号裁判8.85，4号裁判8.9，5号裁判8.85，6号裁判8.85，7号裁判8.85，8号裁判8.9，9号裁判8.8。成绩报告：雪州苏邦洪德体育会获得的分数8.86分。